你的生活是我一辈子的梦。OK， 你买 Mac Pro， 我还在用 iPhone 6。这可能就是你的人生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男友用 iPhone 6，你也不只用 iPhone 6。我有看到你爱过的歌词，我觉得写得很好。谢谢。但是像你刚刚讲的 ，KTV 可能大家没有办法唱，是为什么没有办法唱？因为可能写的太成功，社交生活太丰富了。比如说这边写到说，我的生活是你一辈子的梦，然后身价是不断翻倍。我的身价不会翻倍啊，我的身价只会暴跌，就是每个月22K 怎么翻倍？还有这边明明就不止22K， 你不要没有啦，我跟大家都一样，平民小众，你不一样，你跟我现在赚比艺人没有，好不好？还有这边什么，你马子叫我汤好，帮我盖被被，我连朋友都没有，我要怎么有跟人家的女朋友盖被被？其实对不对？这样讲，其实那个歌词是你马子叫我汤好，帮我盖被被，因为很多人叫我汤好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叫我汤好，那我就写一个东西这首曲，就是一个双关的感觉。KTV 唱这首歌可能会唱得很心虚，就是后面就唱不下去了。所以我今天帮你写了一个，你要改对，符合年轻人世代的一个新生的版本。No but it's hard everywhere I go， 没人想有理我 everywhere I go， 房租水电费还没挣。I'm broke， 手机荧幕随着骗我没钱收。你的生活是我一辈子的梦。OK， 你买 Mac Pro， 我还在用 iPhone 6。你的生活是我一辈子的梦。大学毕业旅行没人想约我。Hey my bro，where you go？ 跑趴怎没带上我？他说边缘人 get lost， 没人想当你的 bro。出门逛街约朋友，他们都说没有空。系上群组约唱歌，他们全部已读我。我上课走第一排，下课还跟老师说拜拜。同学觉得我脑袋趴带，我下课不会心嗨。一个人走在路上，路人都在笑我，一边喊着不呼，狗那个就哭，妈妈帮我呼呼的，叫来呼呼。蛮屌的，蛮屌的。那你觉得这个歌词大概？这可能就是你的人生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我觉得这也不是你现在的人生吧？怎么了吗？哪里？你有什么地方？我们现在互相质疑对方的歌词。你男友用 iPhone 6，你也不只用 iPhone 6。妈宝，是不是在家里没人爱，所以才来网络上耍脑？我在小巨蛋开演唱会的时候，你还在旁边的幼稚园堆沙堡。整天只会在 PTT 瞎搞，你人生就是一滩小肉。会不会那酸民变成我的酸民？模仿黑人的唱嗓方式还是一样老套，没有实力的垃圾 rapper 滚吧。但我觉得这种都蛮逊的。你说我老套，我就是老炮，我被恭维，你买我被靠，你身上有困难，你的绿帽，你拔出它后会生你我。还 OK 啦，这个 flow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的获胜者是。Nick， 这我礼物有啊，你有礼物啊？真的假的？这礼物我真的很想要，就是我们饶舌竞赛的奖状，大千频道第一届饶舌问答竞赛表现优异，特此颁发奖状以资鼓励。获奖人你可以自己签，你现在可以签上你的大名在这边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真的可以。我们要颁奖。让我们恭喜第一届饶舌问答竞赛的获奖者是我们的珍妮克。